今天回家买了一只新鲜的三黄鸡，做了超好吃的电饭煲焖鸡，用的调料也都非常简单。我们先给鸡做个马杀鸡，放一盘腌制30分钟。电饭煲刷上一层食用油，铺上姜片和葱段，放上腌好的鸡，正常煮房间40分钟。中途开盖放个面，再焖40分钟。这个过程不用加一滴水，焖出来的鸡肉不仅鲜嫩多汁，做法也超级简单，新手小白也完全没有问题。昨天周末在家做了被种草很久的奶冻，做了3个口味，每个口味都很好吃。
回到家已经8点多了，实在太累，但我还是想自己做饭吃。毕竟学会做饭之后，就真的不喜欢叫外卖了。今晚就简简单单的来一个红烧排骨吧，我特别喜欢吃自己做的，加点土豆也是超好吃的。照着这个法子做，炖出来的排骨远远就能闻到香味，吃起来更是鲜香软糯，土豆也是超级入味，快去做吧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以前都是去外面吃烤鱼，今天在家尝试做了一次，真的惊艳到了，味道一点也不输店里的。我买的是黑鱼，你们记得让菜市场大叔帮忙处理干净。还买了很多配菜，这么多加起来也不到100块，比在店里吃要节省了不少。